人，亲爱的你。大家好，以下是网络天空，很高兴为大家介绍我们的这个网红6号的这个声卡音效卡啊，它这个是手机使用的这个音效卡。那我们看一下它的开关在这里啊，在这边开关，这边是开关，打开之后就像这样是打开了。那我们看后面有，好，我们看后面这边哈，最左边这边有话筒1、话筒2，就是麦克风1、麦克风2的意思。那我们可以拿这个我们这个那个 3.5 的这个麦克风线，哦 3.5 的麦克风线就可以插在这里。话筒1、话筒2，那可以用动圈麦啊、电容麦，或者是5伏电容麦啊，或者是这个无线麦克风的接收器啊，都可以用，把它插在这里。好，那最多可以2只麦克风一起使用。好，那再来这边是有乐器这个孔，乐器的孔的话，我们可以拿这个，它里面有附这个线哈，这个线一个直播线一个伴奏线都可以，2条随便拿一条都可以。这一边就加在这边乐器的孔，然后另外一端就可以我们电吉他、电钢琴哦，或者乐器的这个耳机孔，从这边声音从这边输入，乐器的输入可以从这边。然后另外一个伴奏，伴奏的话，我们看到可以再拿一条一样是这种伴奏线里面有附的。那这边可以接我们的这个电脑的耳机孔，平板耳机孔，另外一个手机的耳机孔都可以任何或点唱机的耳机孔都可以从这边输入音讯进来。然后这伴奏当然也可以用蓝牙了哈。如果你像这个蓝牙现在就是在等待配对当中。它蓝牙的这个型号是 S6， S6， 要打开也可以一样可以输入这个伴奏所以伴奏可以从这边输入，也可以从蓝牙输入。然后这边耳麦跟耳机，耳麦就是带有麦克风的耳机啦哈。你如果不想用麦克风，用耳麦也可以。那所以这边呢还可以再插一个耳机，然后这边有音响，可以这样接这个外接的电脑喇叭所以说它可以接2只麦克风、2个伴奏3个耳机这音响这个地方也可以接耳机可以上耳机。那这边有直播1、直播2，然后这边有 OTG 跟 OTG 充电。那一般我们会拿这个 OTG 线大家看一下，这是其中一种。有快充头的那这里这 OTC 的这边有2条分插线的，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有写个手机的符号这个手机的符号，这个就让我们接我们的直播手机或者 APP 唱歌的手机。那如果是 iPhone 14以下的话，就用这种转接头，那我们就可以接在我们的这个手机的这个插孔，或者是这个 Type C 的话也可以，就直接接直接接上去就可以了。接上去之后呢，如果是 OPPO 或者是 Realme 有一些型号必须要在手机的设定里面手机的设定里面还没有插线之前，把手机的这个 OTG 选项要打开。那如果是三星跟苹果就不用做这个动作如果是 Realme、OPPO 一些需要打开 OTG 的手机要特别的把这个手机的 OTG 选项打开，然后呢把它接好了之后呢，这边呢是一条单独的线，上面有写 OTG 有写 OTG 3个字，我们就接在这个最右边这个充电 OTG 这边这里那这样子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手机呢接上去之后呢，直播手机或者是唱歌 APP 的手机接上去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发现那这样子呢就可以在这边呢再加上我们这个快充头的这个 Type C 的这个充电那你现在这边就开始充电了，手机也在充电，音效卡也在充电这个红色的就显示出来了就可以这个一次就把手机跟那个音效卡一起充电了。那如果你是接在这个 OTG 孔的话如果你接在这个 OTG 孔的话，也是可以直播，但是就不能够帮手机充音效卡充电的只能帮手机充电。
然后这个时候，如果你接这个 OTG 这个右边出来第二个的话，你这时候你再接帮这个音效卡充电的时候呢，比如说你接这样就会把我们的这个直播中断掉了，所以不建议这样子做，这样做的话，一般是你已经下播了后才帮手机充电，可以这样子，那这个也不可以用快充头，只能用大 USB 5伏 1A 或 2A 的大 USB 的充电座才可以不可以用那种快充头这个 OTG 孔跟充电孔是这样，所以如果建议大家的话，就是第一种方法比较适合就这样接，这样，然后充电的时候呢，用快充头先这样子的话就可以帮手机跟声卡一起充电。那如果充电的时候有杂音的话，麻烦这个使用有行动电源的装置来充电，不要用那个豆腐头不要用铝充来充电，有时候铝充充电会有一些杂音的问题发生。然后我们的直播手机也要记得，直播手机不要开蓝牙只能伴奏手机开蓝牙。那这边直播1、直播2呢，是我们的这个也是我们的直播的方式，也可以接我们的直播手机。那怎么接呢？就是用这个 3.5 的线3.5两边都3环4节的线，接在直播1、直播2。所以你这边其实还可以接抖音FB 这是浪一次可以接3个平台。在这个接上去之后呢，这个地方去接我们的转接头的 3.5， 然后这个地方呢再去接我们的直播手机这是我们接直播手机的第二个方法那这个地方一样可以帮手机快充电这个方法就是刚刚第一个我们讲 OTG 的方法，用 OTG 线来接我们的直播手机。第二个办法呢是用我们的这个手机的转换头来接所以大家要注意，两个方法选一个就好了，大部分是选 OTG 比较多一点。那我们再看前面这些旋钮，这边是混响，就是回音这个红色的就是回音的大小回音你要大一点，就向右边转。那这伴奏音量，这是你的，比如说你的电钢琴或者说你的平板电脑、手机伴奏手机的声音要从这边进来的时候，它的黄色的旋钮就要开大一点。那这个绿色的旋钮是录音音量就是说 FB 浪上面或者说你在 APP 唱歌大家听到的声音的音量，所以这个几乎是开个90%全开的你如果开太小，大家就听不到你的声音了所以这个绿色一定要记得打开。建议音量是你自己听到的声音。那这个呢，话筒音量就是这个我们的这个麦克风音量那这边是话筒的这个高音，就是麦克风的高音跟麦克风的低音，你可以酌量的把它打开多一点，让我们的声音能够更厚实。然后这边是蓝牙开关你要打开的话，它就会闪烁。那你如果说配对成功，它就会变成很亮所以这个是蓝牙。那这边呢还有这个电池的选项在这边那现在蓝牙在闪烁了，等待配对当中，你可以把它关掉那直播手机不要开蓝牙。那内放的话，我们在接手机的时候是用不着的开不开都没关系。那这个降噪就是说，我们如果像这样在闪烁，就是打开只要有闪烁的地方就是打开，这样就是关掉，这样就可以降低呢四周围的这个底噪，风扇声马达声就可以关掉如果你觉得麦克风有那个低频声音，你就可以像这样打开，让它闪烁就打开。那消原唱就是可以把我们的伴奏里面的人声呢，主唱的人的声音消掉，不过不保证一定成功了这个很多有时候都会失败，有时候就会成功这不一定。那这边有14个掌声笑声，大家可以看一下大哥欢迎你，感谢你来我这里。大哥欢迎你，等风等雨等着。
大哥点点关注。Tambok na siksi, tambok na siksi, tambok na siksi。社会很单纯，复杂的是人类，谁把谁当了真的套路玩得深。Make more time。我也想低调啊，但实力不允许啊！感谢所有深爱我的朋友，哦，感谢你们默默相守。我太难了。那这边有原声、主持、专业跟流行，这4个都是麦克风的模式。这个是原音没有回音的哦，你按下这个回音就消失了，纯粹就讲话的时候使用。那主持跟这个专业呢，回音就算是小一点的，流行的话回音就最大哦。那这边喊麦也是回音小的，你再按一次是麦霸的回音就用 KTV 回音也是很大的。然后这闪避的话，就是你如果按闪避的话，就是你一讲话，如果那个时候同时有放伴奏，你一讲话伴奏就会变小声，凸显出你讲话的声音啊。那因为伴奏已经没有声音了啊，伴奏会自己闪避掉，那变声就会变男生变女生。电音的话，就是你按下去的话，它就会变成这边有这个上面这个 C、D 啊、E、F， 就是各种电音的基调啊，不是升降 key， 它就是电音的基调。那如果你不想要电音，你就按回主持啊、专业或流行。那听式录杆的话，就是你听到回音，别人听到没有回音啊，这个比较少用到。那以上这就是我们简单的介绍，谢谢各位。